朋友，说到朋友，就只有你一个。我不许你走啊！你再说，我连你……我现在孑然一身，没有人关心我，还不如死在你刀下。我不后悔，只希望你能记住我。 停下脚步，放弃追逐，请你背我照顾，画个温暖。你什么时候变得那么固执？爱的温度，热情恢复，手中的幸福值得庆祝。 心事由你分担，不再沉重。